天气太冷，生活太难，每天早上唤醒咱们的不是诗和远方，而是香喷喷、热腾腾的美味早餐。生活在重庆实在是太幸福了，早餐的食谱丰富多样，不重复的吃上749天都毫无压力。今天十全十美就为大家盘点几种热门早餐店。美食推荐第一家董小面，一碗小面就是重庆人开启忙碌一天的动力。这家在沙坪坝火了10年的老字号董小面，靠这一碗招牌豌杂面在山城屹立不倒，昏昏沉沉的早上来上一碗，瞬间精神满满。他点的是一份这个2两的豌杂，可以看它的哨子特别的满，可以看看这个角落啊，就是一个非常难以破转的一个状态。在搅拌的过程中呢，可以闻到它的那种海椒，它的那个香气真的是，一靠近了鼻子就会流口水的那种味道啊。哇，它现在这个辣味已经上来了，入口都是非常浓郁的，它有底料那种辣椒的香味儿，所以吃到嘴里之后呢，就是很浓郁的整个一个底料的一个香味儿啊，充斥了口腔。我感觉这就是地道的重庆面馆它应该有的一个味道啊。就是说它的这个面，它的这个臊子，不是说有多好吃有多惊艳，但是就是可以让一个好的选择。美食推荐第3家钟包子，纯手工老面制作，皮薄肉多，可以说是包子界的天花板。我吃一个，这个应该是这个是酱肉哦，酱肉的。哇，我觉得他们酱肉包真的很好吃哎，是属于里面那种油水很多的，而且它里面好像不是加的这个马蹄，加的应该是地瓜是吧？鲜肉包也不错，它的姜葱味是属于味道比较突出的，而且它的整个肉内馅以及它的表皮的这个比例是拿捏的恰到好处的。因为它这个面皮呢都是老板头一天晚上然后去发好的这个老面。制作面时，操作手法和原料选择极为重要。头天晚上提前发好老面，相比靠酵母发面的口感更佳，面团更为绵柔劲道。坚持纯手工、新鲜现做，也在口感上极大地诠释出老面中乳酸菌的味道。
就在这方舞台，樊老板的丈夫每天都会在这里亲自参演，而表演的主角正是这一个个白白胖胖的老面包子。这家店的酱肉包跟鲜肉包真的是迷到我，太好吃了。就光是酱肉包和鲜肉包，你就觉得很满足了吗？对啊。这家店的话，还有2个非常好吃的包子，那就是平时我特别喜欢吃的这个芽菜包，还有咱们的豇豆包。芽菜包、豇豆包，那其实相比于酱肉包跟鲜肉包来说，这2个种类的包子可能普及程度没有那么高，但是还是比较符合咱们重庆人的口味的。说到重庆早餐，还有一样消失的王者没有提到，那就是油茶。美食推荐第4家陈记老油茶，一碗装着重庆味道的老油茶是每个重庆人独有的味觉记忆。一口迷糊，一口馓子，虽然普通，却能换来山城人1天的满足与愉悦。重庆的早餐酸甜香辣，琳琅满目，是舌尖上的美味，更是浓浓的家乡味。每天享用一份丰盛的早餐是生活该有的仪式感，所以明天早上千万别忘记吃早餐哟。寺位于渝中区，被视为重庆的心脏，但许多老重庆人都知道，如今的上清寺早已经没有了寺庙，只留下了一个名字。时过境迁，虽说寺庙不复存在，但却留下了许多老店，保留着最市井的重庆味道。今天十全十美就给大家来盘点盘点。美食推荐第1家山城碗碗香，推荐理由：20年老店没有大招牌，却有超高的口碑，人均消费居然不到20元。楼上楼下外旁边都可以做哈。鱼肉肉，我们这儿招牌菜也是，面都是，啥点稀饭干饭都有。眼前正忙碌着的便是这家店的老板朱永梅。出身于餐饮世家，听说从爷爷那一辈便开始了餐饮之路。朱老板的小店主要卖的是碗碗菜，其中包括了烧菜、蒸菜、凉菜3种系列，而凉菜中的一道蒜泥白肉，简直把名气打响了整条街。我是那家店的老板娘，我那个店儿呢，东极3层王香，在美庄小街16号。我之所以说16号，是因为我从原来那个店儿搬到上面来了，那个店儿现在没住了，都在上面10米。那个店儿开了10几年呢，我也在那儿坚持了10几年，都还好。那些大家都还比较认可我们的菜品，觉得我们那个菜呀，既然亲民，价格呀也还适中。荤菜7块，素菜3块，10几年做起下来呀还是有点累，但是我一直都在坚持。虽然说现在都是那个物价都涨得那个高了，但我们那些价格那些价格呀、品质啊，我们都一直没变。因为来的都是些老客人。那个菜呀是我们那个店的招牌菜，酸的白肉，它用的是最好的2刀。那个招牌菜的特点，它就是主要都是吃那个菜的佐料。我们的佐料那个海椒也是我们经过精心挑选了的。蒜味很足，而且它这个红油打的是特别的香。肥瘦相间的2刀肉，搭配上秘制的红油佐料，入口微辣，后味回甜。就这一碗蒜泥白肉都能干掉2碗米饭。说到下饭，就在这家店旁边还有一家更有地域特色的美食，同样也是米饭杀手。美食推荐第2家长寿肥肠饭，推荐理由：老板勤奋用心，每一份肥肠都清理的不带肠油。妹妹来，把那个面粉拿过来，再加一点儿。这儿那个有点好哦，肥肠。我是郭建雄，土生土长的长寿人。我来重庆开店的话，都有5年的时间了。我们长寿人呢，最喜欢吃的都是那个米粉和肥肠，都是我们长寿的特色小吃。大家晓得那个肥肠是最难得清理的，我们每天早上都是7点过1点都走店里来清理那个肥肠。一碗看似简单的长寿肥肠饭的背后，往往隐藏着一位极其用心的厨师。从肥肠的清洗、黄豆的泡发、佐料的配比到炖煮的每一个环节，都需要细心与精心。
点了菜之后呢，不到2分钟的时间啊，差不多我点的所有的菜已经都上齐了。这个速度其实对上班族来说是一个非常惊艳的一个速度啊，点个赞。可以看到里面是属于洗得很干净的。那有个特点呢，是因为它肥肠切得比较碎，所以咱们是需要用勺子舀在饭里面，可能进行一个汤泡饭这样一个类似的一个操作。先舀一点，打底的是这个黄豆，带着它的一点汤汁，然后就淋到饭里面。还没动筷子，口水就已经流出来了，赶紧泡口饭吧。这个是下饭神器啊，可以说是。它的味道其实没有很多让人很惊艳的地方，就是很家常的一个红烧味。然后整体因为它是一个提前制作好的一个大锅菜嘛，所以它的这个肥肠包括打底的黄豆，都是已经比较趴软、比较烂的那种啊。除了上面提到的干饭人天堂之外，上清寺还有一家相当有意思的米粉店。美食推荐第3家，钱味轩贵州风味名小吃。推荐理由：防空洞里嗦米粉，生意火爆到一座难求，食客宁愿坐大街上也必须吃。哇，刚刚搅拌了，口水都要馋出来了，已经觉得口水直流。这个红油，然后那个羊肉汤的那个香气，试一下这个肉吧，还是挺大一块的，你看，切得很薄很薄，可能这样入味吧，配上它那个酸菜是吗？羊肉很细腻，很化渣，就不会有塞牙的感觉。嗦一下粉，然后配这个叫贵州羊肉粉，一定要配这个酸白菜。它这个辣子很香，它这个粉也是入口就化了，然后有点吃起来有点 Q 弹的感觉。但是吃这个粉就像吃大米本人，就不会有吃那种胶质的感觉，因为你抿一抿它就会化，不会是那种嚼不断的 Q 弹的有点过头的那种感觉。我就比较喜欢吃这种合适的软硬度。他们家米粉比一般米粉更粗更弹，告别胶质口感，米香味十足。羊肉薄片毫无膻味，突出的是一股酱香味，裹挟着羊肉原汤，一口饱满浑厚，配合着打底的酸白菜，嗦上几口，顿时恢复了元气。相比于米粉，作为重庆人肯定更钟爱小面。在上清寺华美医院对面，就有一家重庆小面10强之一的象象面，门店很小，外边摆放着高低错落的板凳，大家直接可以坐在板凳上开吃，也算是路边亮丽的一道风景线。他们家的特色是干溜豌杂面，拌匀之后，每一根面条均匀地裹上辣椒和杂酱，那滋味实在是太畅快。